都一样的，只要是在我家买的都是一样的哈。吃饱吗？吃饱，是管饱哈，现场都是管饱的，咱们现场直接都是可以给他们管饱的哈。来，给他们捞出来哈，捞出来。我再给他们倒点辣椒面哈，咱们辣椒面不多啊，再倒点辣椒面。好了，好直接哈，2毛钱哦。我跟你说，吃着1毛，我一个吃着，我一个1毛。豆干要有辣椒面才好吃哈，今天吃了2斤辣椒面了，也还好哈。今天吃的人不是很多，但是他们很喜欢吃辣椒面。今天辣椒面也没怎么浪费，都是直接吃完了哈。没事哈，没事，这个吃豆干都给你们讲过了，没有事情的哈。欢迎来到直播间哈，欢迎来直播间。啊，对，最少有5、6个，有7、8个哈。咱们再加点洋芋一起炸哈，豆干再加点洋芋一起炸的话，炸出来的话会软点嫩点哈。现场我请客管饱的哈。来，赶紧给姨妈他们捞出来哈，赶紧捞出来喽，全部都炸好了，豆干全部都炸起，冒点小气泡了，只要冒小气泡小方状就可以出了，就可以出锅了哈。20几片，没那么多的。他们今天吃的老斯文了，因为今天是新地方，我们今天来新地方，所以他们吃的老斯文啦。来，给姨妈他们挑出来哈。豆干就是这样子哈，现炸现吃，边炸边吃，配上辣椒面来吃，老好吃了哈。主播出不去了，今天送的很好，边长你好，老板。今天主播很轻松哈，又不急我哈，又不用炸豆干炸的又慢哈，都很轻松的哈。之前不露脸听声音辨别哈，听声音辨别有点难哈，还是露脸看脸的话要比较好认一点哈，听声音有时候会听差了哈。给他们捞进去炸哈，筷子姨妈现在筷子哈，筷子哈，不需要拖，哪里有需要拖哈？来，没关系哈，我只要肯挤，总有我的一席之地。只要愿意和他们一起挤，就有地方哈。要是不想挤的话呢，就没有地方了哈。给姨妈他们捞出来哈，现炸现吃哈，豆干得现炸现吃，边炸边吃，配上辣椒面来吃才好吃哈。哪里可以哈，我去给你们弄，快去啊，可以上车，马上啊，李公子去上了哈，马上，快点哈，来，给他们放进去炸哈，边炸边吃，现炸现吃，老好吃哈。他们刚刚来，我们今天是来新地方，所以都有点难以叫姨妈来吃了，好多姨妈都叫不来哈，只有几个姨妈来了哈，所以今天整体姨妈都不多，只有几个人哈。小黄车给你们上来了哈，豆干在讲解中链接刷新去发哈，讲解中1号链接你们刷新一下手机，直接去买就可以了。同款的豆干9块9的话50片哈，正宗御姐大方的手撕豆干，配料本的话有大豆、饮用水、食用盐、食用碱、酸汤，没有任何的添加剂、防腐剂的。拿回家去这个豆干不用洗不用泡，直接放到锅里面去油炸，冷油下锅炸1到3分钟，热油下锅10到20秒就可以出锅了。除了油炸的话，火烤、油煎、煮火锅、切芝士炒来吃都好吃哈。9块9到手50片，还给你们送1包辣椒面，看一下哈，50片450克，这么大包，全部都是抽真空隔热发货，送的辣椒面20克左右哈。买1包豆干就送1包辣椒面，买2包豆干就给你们送2包辣椒面，人多买4包哈，人多买4包200片，给你们送5包辣椒面，人多的话多买一点，划算一点哈。现场我请客的哈，人多就多买一点哈，拿回家去炸来吃、烤来吃、煮火锅来吃都好吃哈。现在买，今天下午发哈。2点之前买的，咱们今天下午发，抽真空隔热发货，从贵州大丰发货。哦呦，赶紧给姨妈他们捞出来哈，这个豆干得现炸现吃哈，4公分哈，4公分4厘米的，锅里面是4公分4厘米的这么大的手撕豆干哈，给他们捞出来。热嘛要挤起吃才香，热嘛，这个豆干要人多挤起吃才香哈。来，
给它们捞出来哈，就是这样子哈，现炸现吃才好吃哈。保质期冰箱冷藏1个星期哈。手撕的干咱们保质期放在冰箱冷藏1个星期左右，给它吃完就可以了哈。冷冻就变黑了。同款豆干在讲解中1号链接，9块9的话到手50片，每一片有4厘米大小哈，4厘米就是。